4次，含胸向内，手从下抓到肩膀，绕手右左向右 ，left right。第一个动作，手在身体前侧握拳，2次含胸，1次甩手，右脚在前，准备 go。甩手的同时，把右脚向前踢，双手在身体前侧环抱向下绕，左右左，从头，身体向下压低，甩手的时候酷一点，绕手，一共做4次。手向内绕环，膝盖向内扣，一边4次，另一侧。动作减半，一边2次，还有2组。副歌部分，摆臂4次，含胸4次，手从下抓到肩膀，手在胸口绕环，勾小腿。再一次摆手，含胸。右左绕右，可以的话小跳起来，从头，绕手右左向下，再一次从头，甩手的时候身体重心向后倒。膝盖内扣，手向回绕4次。膝盖内绕的时候，身体向下压，动作减半2次。副歌部分，摆手，含胸，手向上抓，绕手右左向右。再一次副歌。还有2次，手臂打开向上，一共4次，手从胸口向下，手臂打开，在肩膀的位置向外拉手肘，手向下，副歌 left right。转手2次，再一组，勾左腿，勾右腿，摆手轻松一点，手向下，最后一次。那这首歌帮大家简单拆解一下几个动作啊。第一个，双手斜置在身体前侧，感觉是右手去抓左肩的感觉，就是蹦蹦吧向前甩手，手是从外绕环向前甩，就是 1 2 吧 1 2吧，右脚在前啊，就是咚咚大。跳起来的时候，左脚向后踩，右脚向前踢。第二个，双手在胸前环抱，你就自然放松一点，怎么舒服怎么来。右左右向下绕，左右左向下绕。这里左右的方向就是你哪只脚在前向前踩的方向，就是右左右换左脚，左右左向下。第三个，右手打开在外，左手向内去绕环，同时膝盖向内绕，其实膝盖跟手是同方向。那这里注意啊，你的脚跟膝盖一定要一起动。然后副歌部分，双脚打开，双手在身体前侧，肩膀的位置向前伸直，摆臂4次，右左右左，只动你的手腕就好了。然后想好看一点，让你的髋轻轻跟着向侧边动，也是吧吧吧吧。4次之后，手来到你肩膀，就是腋窝的位置，向内含胸，先挺胸向内含胸，就是吧吧吧吧。
挺胸的时候手可以向外打开，然后含胸的时候手向内抓就好，这是连着4次。然后接下来是这样，手是从你的斜下方抓到肩膀，从斜下方抓到肩膀，一共交替的做4次。脚是这样子，伸出左手的时候踩右脚，脚跟向外，就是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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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向下踩，一共4次。接下来很开心的动作，双手交扣，先来到肩膀，右一次，左一次，看我的侧边，就是右靠近肩膀，向前靠近左肩膀，2次之后，绕手向右绕一圈，甩到右边。这里要看侧面，就是右左右绕，左右左绕。如果握着拳不会，你可以试着把手分开，就是右左右绕，左右左绕，然后再试着握拳，右左右绕，左右左绕，多试几次熟了就好。然后这里的脚下是踩右脚，踩左脚，踩右脚，勾左小腿，换左右左，勾右小腿向后。然后这里原本副歌的部分是向前去踢脚的，但是怕大家伤到膝盖，我就把它改到后面了，后面会对膝盖更友好一点，就是哒哒哒跳起来，哒哒哒跳起来。你自己也可以试一下甩到后面跟甩到前面的区别。最后一个就是我编的衔接部分的动作，手就是从你的胸口的位置向上划开，然后拉手肘，在肩膀的位置划开拉手肘。脚下是先踩右脚，踩脚收回拉开，换左脚收回拉开，4次之后，看右脚向后迈之后，把胸口挺起来，手顺着胸口向下摸，屁股向下走去，哒哒哒哒哒哒，屁股向侧边坐，向侧倒就好。超喜欢这首歌，希望大家跳开心，拜拜。